所以继续关心，在高雄市有一个查甫人，因为伊无欢喜伊的厝边啊，这个月未来，逐日透早拢在酷扫，而且佫扫甲真大声，拢甲吵起来。而且呢，找伊讲过嘛无较抓，结果两个人伫电梯拄着，这个查甫人竟然就动手甲拍，即马双方互相各对方伤害。这两查甫人伫大楼门口口悠悠达达，愈骂愈大声，边点头点眼拢总出来关心，落尾连警察拢来哩关心，竟然是因为其中一方是家嫂伤大声。我讲恁老哥，敢他麻烦你透早，你出门去，恁妈拢徛在这啊他就是好像咳嗽，你知道吗？想到，咔起来呢。有时候我都会被吓到。高雄市一个细口查甫人讲，说啉厝边一个外月，你扫拢足大声，定定伊困到一半，风扫甲精神，几日便该讲拢无效。双方伫电梯口拄着时阵，细口查甫人竟然拍这个细啉厝边，将人拍干咧流鼻血，佮闹震动，事后双方互相被告伤害。因为我在遇到他了，我在跟他讲，我说林先生，我说拜托，真的我已经跟你讲很多次了。但是他还是一副那种无所谓的样子，对，所以接下来，因为我已经好言相劝很多次了，所以我就冲向前去。疑似因为咳嗽声太大声，协调不成，产生一些肢体的冲突。那事后双方当事人到本所来提出告诉，那本所也依伤害罪嫌来移送地检署侦办。高雄地检署将这细口查甫人按照伤害罪嫌起诉，做厝边煞因为扫咧伤大声咧起骹动手，搁来控告，大家拢互补一个车外柄。BBC 新闻高雄报道。